着了着了着了。好。在外面走了两个多月，终于要回家啦。嗯。过年前后，这个北京真的人很少啊，街道上都挺安静的。嗯、北京冬天冷吗？冷，鞍山更冷啊。386，对，对对对，是的。那您这个主业就是跑滴滴呗？我这啊，这刚跑没多长时间啊，刚跑啊，嗯，哦，跑了有几年了吧？那、这个行业还可以啊。哎，这我这就是没事跑跑啊、一天跑不着，最多跑十来个小时，我都回去了。十来个小时也不短了，我感觉。这早上出来跑四五个小时，嗯。中午休息两个小时，下午再跑四五个小时，哦、也不怎么累。哦，那赚这些钱就够这个一个月的开销了？够了，够了。哦，那还挺好。一个月能剩七八千块钱？哇，还能剩七八千？嗯。哦，这就是我自己挣的吧？啊、哦，还不算你媳妇儿那边？啊、哎，这就是个怎么说呢？只要你肯干，哦，就行。要熬的时间长点，挣得多点。这个朝阳站修的是够大的啊，跟一个机场似的。那可不。嗯。好嘞。好嘞。好，一路平安啊！啊，谢谢谢谢。嗯。上车喽！这就是复兴号。现在坐火车经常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俩的那个箱子太大了，这个上面一般来说是不行，放不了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塞到那个最后面那个地方，那个下面有好多箱子，我们也堆到那个上面了，希望没有问题。列车，再见。走喽，到了。不是很冷啊？还可以啊，跟北京差不多。这个出站呢，只有楼梯啊，没有电梯。就是鞍山欢迎你啊！好多人呢，这一个小门。人的问题是，这是一个门的问题，门太小了。这是我高中同学，跟张老师一样，我们都是一个学校的。这么多年，咱们都一直挺好的。但是高中毕业之后，其实我们每年能在一起聚的时间也非常非常少，可能一年就几天或者几次吧。还是感觉以前中学时候交到的朋友就比较纯粹哈。打麻将去了。哎呀，回来了，回来了。哇，你
回来了。每回刚回来就不认识你了，对啊，然后过几天又爬你身上了。是。这照片很好看。我们这屋变成晾香肠的地方了。这我也要拍一张。拍给你爸爸看看。嗯。我们把行李放好就下来了，现在要去一趟我家旁边那个超市。我们不在鞍山的时候会往鞍山买一些东西，然后那个有一些快递在那个地方，他帮我们收，我们去拿一下。哎，回来了你能拿快递不？扫一下那个码哈。嗯，就能找着了。是这个啊，7块钱。走吧，好了，走了啊！哎，好了，好嘞。哦，不错。哇，舒服。这个现在肯定不会冷。嗯，你俩这脚有点大啊。对啊，这是我妈刚买的鞋，你俩换着都能穿。这个不是 Dr. Martin 哈，这个是 Doc Martens。 Doc Mufats 不知道是个什么词。老猫了，十多岁了，不过看起来还挺精神。在里面待着吧。你今年本命年啊，你看看他们给你买啥了。哦，袜子太好了。袜子和内裤。哦，内裤。这是你今年拍的那个上海的那个视频。哦，那个拿了一个奖，看看。哇，你知道得了一个啥吗？得了一个，给了一个这个。哇，太好了。这个是我前一段时间给你买的。给我买的？对呀，打开看看吧。中国女孩好像还都挺喜欢这个东西的。哦，毛茸茸的。这也是我好早之前买的，给你的。哇，太可爱了。咋回事？哦，用这个工作应该挺好玩的，挺幸福的。哎，按他耳朵。大年三十我们出来转一转，看我们在前面发现了啥。这多少钱一个呀？这个是55一个，特别便宜。这么大？德国也有卖这东西的吧？也有，但是跟中国不太一样。德国的人都觉得好看的比较重要，那种就是大声音的那些，在德国基本上没有或者很少。砰！玩一个大货。不完事儿了？不，有图有这些。哎呀！有码嘛，前面一扫，旁边一扫就看出来了嘛。我这一扫就知道它放出来是啥样的。对啊，现在都这么高级了吗？那个50，看着了吗？这个来一个，这个来一个。150。对，这个拿一个。哦，这个是多少钱？这个那个110。这个150。啊，对。哦，他俩就是差啥呀？这个，嗯，你拿一下，你用手拿一下，可这个沉。哎呦，这个拿这个好重啊，肯定不一样。哦，差一点，啊、差一点。啊，完你看这，你捏一下，这，你看这个，对，肯定不一样。行，给我来一个，这个150的。啊，这个来一个。这个来一个。来一个这个小牌吧。啊，叫大点啊。
265。265。啊，我那个东西刷屏刷就少不少五块钱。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回到家讲起我的童年往事，我有点怕那种很响的鞭炮。妈，为啥我怕那个很响的鞭炮？你爸给造成瘾，小时候搁屋里放来就训练你。那时候三四岁，就怕那玩意儿，合计你锻炼，越锻炼越害怕，吓得。今天晚上我要挑战挑战，我要放那个响的。哦，宝贝。包饺子。你得给我这个擀饺子皮儿那个特写，嗯，作业的擀饺子。炸春卷儿，自己家灌的香肠，皮蛋。大鱼必须得有皮冻，主要是饺子，最差的就是饺子。干嘛呢？嗨，从上德国头一回搁家过三十。是啊，都要十年了，第一次在家。嗯。每次一吃饭就在饭桌上转来转去，但是他什么也不吃。私藏老酒，刚才刚拿过来，我以为是椰子。哦妈啊！好，干杯。啊，是挺好喝的，这个挺甜的，全几年了。走了，下楼，走了，下楼放鞭炮去了，耶！在中国从来没放过鞭炮，在这儿吗？今天已经有人在这儿放了。是啊。我们就在这儿吧。好吧。先试试这个火影忍者吧，拿鹿头，不知道响不响，有点怕。哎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哎，你，啊？你拿着啊，你拿着放啊？那当然了。不，你拿着然后扔出去。好吧。拿着然后扔出去啊。或者这样。对，你放在那儿。好，也可以。哇啊！这个我们在德国也有啊。啊，就这一下就完了？好像是。这也太快了。我们这三个都一起扔。把这个，你能都点着吗？点不着吧？能。哦，点不着。哦，哦，这个感觉长一点，再来一个。是挺好玩的。这个应该好玩吧？这个我觉得它会转会飞。哎，坏了！这是啥呀？骗人！现在要干嘛？现在我要把好几个都放在一起，然后只接一个，然后让他们互相点。这样吧，你这样给他这样放在一起，大家觉得这个能成功吗？哎，好的。
好，找了找了找了。好。好像把这个烧了，烧了吗？哦，烧了，哦，烧不动 ，no， 他们找你来复仇来，本命年的厄运从现在就开始了吗？这个是牛年剩的，因为这上面不是兔子，是个牛，对对对，好响！好快呀！现在我们放这个吧。这个好。对对对对对，我来点吧。你来点吗？你确定吗？我可以啊，我没问题、啊。我点吧，我点吧。我要点了。好快！天哪，你喜欢这个吗？太超了！以前我妈经常说，为什么要花钱买鞭炮？你在外面就可以看见别人放。是的，有道理。今年我感觉好多人都特别想放鞭炮，是大家觉得放鞭炮嘛，能给人带来点运气，冲掉一些霉运。最令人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是这个吗？加特林。我们好像买贵了啊！我们网友都说这一个大概100块钱左右，我们这个是150。今年的网红鞭炮，哎，哦，哦。祝大家兔年大吉，2023年都有好运气，拜拜。